现在我要解说的是骷髅头。首先，白色260，先做两个熊耳，做一个十，做一个熊耳，再做一个四，一个熊耳，一个三，连接，做一个十，一个熊耳，做一个四，连接，后面再做一个四，连接。现在要做脸颊。做一个四下来，做一个熊耳，再做一个四，一个熊耳。气球用完了，我们接第二条，接好，继续做，做四，熊耳，四，熊耳，这边做一个四，连接，这两边前后都有四，接着。我们做下巴，新的第三条，在左下角做连接，然后做三加三，连接熊耳，二加二，连接中间这个熊耳，再上来，二加二，连接三加三，连接。做一个弧度下巴做连接，这样这个头骨完成。接着我们3寸圆形气球两个，做眼睛。5寸圆形气球做头骨，球嘴连接在这个熊耳。我们这个恐怖的骷髅头完成。